陛下，陛下，醒醒，陛下！陛下，您终于醒了，老奴啊，在此恭候多时了。您看看这天儿啊，今天这阳光明媚，就不适合工作，咱就得出去玩啊。那工作呀，就交给牛马来做。您是谁呀？您是陛下呀，您就应该吃喝玩乐。老奴去给您准备准备，老奴先告退了。躺着呢，娘娘，咱就该躺着，谁让您命好呢？那活儿都是留给牛马干的，咱就躺着想啥来啥，躺着就能做啥成啥，看您面相就旺财。听老奴的，咱啥事儿都不内耗，有点烦恼都往外倒，把苦水都撒给别人，咱就享清福。您躺着，我去传两个爱豆给您唱歌跳舞，解解闷儿来呀。